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胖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小胖跳水日记。现在是阿德莱德时间早上6点，今天的训练呢主要以力量为主。因为胸肋骨骨折的原因，那今天的力量呢主要以腿部为主。那现在受伤的情况呢，感觉已经好多了，他毕竟已经休整了2周了。那现在肌肉的酸疼感呢还是比较重，但是一些特定的姿势的话，疼痛感就减少了，就活动范围更大了。虽然好一些了，但是也不能掉以轻心。毕竟骨头想要长好的话没有那么快，现在只是肌肉包裹着我的骨头，那所以一些大动作或者特别灵活的动作的话，还是尽量少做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不能歇着，因为你要完全停下来，然后再次动的话，那需要时间就更长。每天，每位运动员都在跟伤病做斗争，在跟自己做斗争。所以，为什么说运动员都有坚韧意志和顽强的拼搏精神？这是在每一天训练中点点滴滴而形成的。所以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取得冠军之后会这么的激动，会热泪盈眶。那今天小胖跳水日志就到这里喽，我是小胖，咱们下期见。